大家好，那礼拜五的指数来看的话，是呈现一个开低走，虽然盘中试图作为拉抬，但是收盘在整个富时指数调整的情况之下，指数还是中场收黑哦。那礼拜四跟礼拜五的指数来看，都是呈现一个下跌压回的一个情况。那所以说，这本周来看的话，指数虽然说从周线的角度是呈现一个上涨的格局，那上涨33点，但是从周线的一个上周 K 线来看，是留下166点的上影线来看的话，代表说目前来讲，虽然多方还是掌控盘面上的一个发展，但是我们可以发现说，本周似乎已经有面临一个比较逢高获利调节的卖压，而且我们从整个周线的角度来看的话，目前的周 K D 指标也在本周出现一个略微交叉往下的一个情况。那下周来看的话，整个五日均线在失守之后，那礼拜一它的扣底位置是会比较高的，所以未来的话，如果指数无法有效的收复五日均线的反压的话，预期下周的五日均线应该会出现一个交叉往下的一个往下弯的一个走势哦，那也代表说短线上这个盘势上来看上涨的一个趋势有做一个改变。那这一波的指数来看的话，在累积股价跟季线的正乖离过大的一个涨幅之下，短线上面临适度拉回修正是必要的，加上说近期来讲，整个央行也做一个干预哦，所以说整个台币来看，近期升值的趋势也有趋缓的一个迹象，所以面临下周的一个指数来看，随着这个行情即将最后进入最后一周，那我们预期像包括整个集团作战，或者是说整个这个投信作战来看的话，都会慢慢的建立一个尾声的一个状况，所以说在指数方面的话，或许还是会有一个比较明显震荡的一个走势哦。那所以在操作方面来看，目前来讲是一个比较偏向一个偏向整理的一个走势，那那边建议投资朋友不建议在这边做追高的动作。那至于在选股的方向来看的话，我们还是可以认为说，还是有一些不错的标的可以供大家做参考。毕竟这一波指数已经来到相对的新高，所以投资朋友可以选择明年产业比较有出现谷底回升的一个产业，加上说目前基期是比较偏低的族群来做一个参考的部分哦。那首先我们可以发现说，像第一轮的族群来看的话，今年来看，在整个供给过剩的一个影响之下，那相关的这个股价或者说整个获利来看，今年都有出现一个相较于去年是比较衰退的。但是我们如果从供给面来看的话，明年的这个供给的这个程度可望比今年缩缓，加上说目前来讲，明年来自于整个这个新智慧型手机的需求、伺服器的需求，而且以及新一代的这个低润的一个产能的开出。整个来看的话，市场上的这个低润的，或许在供需部分的话，有机会出现一个比较平衡，所以相关的族群应该可以在这边做一个操作。那至于在传产股的部分的话，投资朋友不妨可以留意像整个钢铁跟塑化的族群哦。那这个族群今年来看，基期也是相对的偏低。那在钢铁的部分的话，我们可以发现说，近期来讲，在整个中钢缴出近期的11月份的字节是相对的是亏损的情况下，股价并没有明显的一个重挫，也代表说这个产业的谷底已经在这边过去了，所以开始慢慢的做一个谷底复苏的情况之下，钢铁的族群有机会在这边吸引这个落后补涨的资金在那边做挹注。那至于在塑化的部分的话，我们发现说，近期整个五大泛用树脂的一个走势其中像 PVC 的走势来看，利差已经连续2个礼拜都是出现持续扩大的状况。那另外像整个 PE 的部分的话，这跟 ABS 近期来讲，在本周的这个报价有出现走阳，所以说在基期相对偏低的情况下，短线上也可以在这边做观察注意的部分。